学嘛。对，第一步，按住电脑开机键，3秒，选一个最具性价比的软件，万星喵影。你丫这是广子吧？别问，问就是这个2000，这个1年2000，这个1年599，这个现在5年499。你回答我，适合像我一样贫穷的新手。对，第二步，准备工作，请大家拿出这样一个素材，如果你没有，准备截图。你丫看看你素材呢？这就是呀，因为剪完之后，这个素材就可以替换成你的任何视频片段。第3步，去音效这里搜索 Riser 和 Atmosphere， 拖到下边对齐，这个组合可以让你随时断开节奏，就像这样。操，死出！对，如果你再搜个 hit 放在这里，那就是对不起。开庭带上你的视频。对，最后用 AI 生成一个有味道的音效，把这个替换掉，可以让节奏变得更有王感。接下来去模板库这里，套模板用你他妈教。那我问你，模板之间的自由组合你用过吗？回答我！这里的模板既活泼又卡通，很适合短视频，但有多少能用到正经的商业项目上？你回答我。做个宣传片要不要开 AE？ 你把这些商业样子的白嫖一个套，能不能让靠剪辑赚钱的朋友少掉几斤头发？回答我！你把它只选取一段效果，其他切掉进行组合。这样做的目的呢是增加动势，去匹配刚刚的音效，就会得到这样的结果。找个很容易卡点的音乐，用下这期的小技巧。我们把音效怼上，小啾啾对上，音乐删除。这时候你会发现，你剪的这段节奏恰好在你片子中间。那我再问你，就你这段骚节奏放在黄金3秒，你该怎么办？3，好，注意看这个软件技巧，除了门槛最高的 Final Cut， 别的软件没有这个功能。主轨磁吸纵中联动，这俩开关保持打开。注意看下边的这些细线，拖住不放。黄金3秒，还有